在阿拉斯加，柴火是重要的生存资源，尤其是家里都是孩子，还将有一位新生儿，小屋内必须时刻保持温暖。所以过冬柴火库存，宁可满出柴火棚，也不能短缺。目前累积数量为14颗。在阿拉斯加，生活想要过得好，你不能总是过分小心。荒野就是用来冒险的，不要担心受伤，或害怕自己处于不利的环境。如果期待在这里能有所作为，必须勇于挑战，接受大自然的试炼。这是与自己的对抗，超越自我，压榨出自己的极限能力，获得你想要的成就。查韦与罗杰仍持续不断累积柴火木头，目标是40颗。收集到的木头就用绳索把它们串接起来，绑成像是木筏一样，跟随船后。现在木头够多了，绑成木筏会让小艇更容易操控，更能顺利拖曳这堆漂流木。目前最大的困难不是绑绳，而是天气正在转变，一副暴风雨要来的态势。现在不仅起风了，河面上落下豆大般的雨滴，周围也开始变暗，看起来会有超级大雨。有风又有雨的时候，河流会变得更湍急，波浪也增大。小艇后方的柴火木头也会跟着波浪摆动，如果没有绑紧，随时可能会散架。目前暴风雨正慢慢向这里蔓延，还有时间加固这些散乱的木头。这河道上面还有3根原木，可以加入柴火木筏的阵容。现在可以将原有的柴火堆与这3棵树摆放在一起，避免被风浪带走。暂时把这堆木头存放在这里，是值得花时间去做的事情。如果风雨一来，河面激起大浪花，只要绑绳被冲开，先前心血毁于一旦。40根柴火树会绑成大小中3个木筏，将小木筏夹在大中之间保护着，把所有木头都先带到小河道上的拐角处暂时存放，那里的风浪会比较轻微。大风下工作绝对会增加难度，趁现在还只有小雨，把它们拉到安全区去，小艇也可以在那里避风。现在就看罗杰的操控技术，老船长的技术真不是盖的，很顺利将这超大堆漂流木带到安全的贮存区。粗估这一堆至少有20颗柴火木头，柴火多也就表示花了很多时间与心血。目前看起来散置在这里，即使风雨再大，河面也不太会有变化。河面稳定，木头就安全，即使刮大风，木头也不会往下游跑。如果有需要，在这里住一晚躲雨，也是个理想的地方。查韦认为暴风雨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只要天气回稳，随时可将木筏绑好。看来他的预言成真了，天气不久就回稳了。查韦与罗杰的搭配，很多时候都不用说话，自然有共同默契，相辅相成。所以一起出门，只要保持态度积极，心态乐观，大多时候都是顺顺利利。尽一切努力让脸上保持笑容。虽然有些工作真的很拉塞，但事在人为，是吧？漂流木筏都已经重新绑好了，现在就是让他们挂载在小艇后方。船长罗杰找的这个地方真不赖，完全不受风雨影响，河面状况非常平稳。不知道外面状况怎么样，至少这里没有暴风，也没有倾盆大雨，附近也没有被黑暗的雨云包围，所以我们很顺利就将木筏给串接好。现在虽然有点小风，但能见度极好，必须赶紧将木头运回去。只有放到柴火棚的木头才是属于你的柴火，滞留在这里是没有意义的。这堆柴火看起来数量不是很足，查韦算了一下，大概有28颗，与目标40颗还是有不小差距。原来他们在下游8公里处还有另一木筏存货，再往下5公里处又有第3个木筏，这3批货加起来应该有40颗了。罗杰开玩笑地说，反正他20以上的数就不会算了，惹得2人哈哈大笑。把这3个木筏串接在一起带回沙格鲁克，才是此次行程最大的难度。让罗杰担心的就是风，一旦刮起大风，3组木筏绝对会让小艇很难驾驭。先走一步算一步，